尊敬的推友们、网友们，大家好！这个今天是个很特别的日子啊！今天我的 Twitter 又是被这些盗火者们派来的这些五毛们，有各种非法手段啊捣乱，包括政府方面通过个人关系啊，以国家的名义是吧，跟人家这个威胁，导致了我的 Twitter 又给关了啊！我们的律师团队呢，还有朋友帮忙，这个已经恢复了。啊，经历了很多事情，从昨天到现在基本上没怎么睡觉，而且呢，昨天是最近和国内联系比较多的一晚上吧，特别是香港，还有这个，在日本的我的朋友，包括我所说的老领导，我所说的老领导就是过去在体制内啊有一定的官阶的官员，现在可能是已经不在官位了，这些朋友啊。有的不像大家想象那么神秘，那么包括现在在体制内的老领导，昨天也都给了我联系，有了积极的响应吧，所以事儿很多。当然了，从昨天到现在，也是最近这个威胁最多的啊，打电话威胁的，通过朋友威胁的，也有这个通过当地的流氓黑社会威胁的，还有找我的合伙人的啊，这都有，特别是他们非常担心召开这个全球的这个新闻记者招待会，但而且是来自于非常非常高的高层啊，通过各种办法都在威胁，大家是可以想象的啊，包括了从最高到最低的下三滥手段，再一个呢，我的员工啊，因为很多关的时间特别长了，我的员工呢，家人呢，有些人是受不了了。这个几个想自杀啊，这个想采取极端的这种措施，对我呢来讲，我要劝说他们，确实这个压力特别特别大啊！大家一定时时刻刻想想那些被关在里边的人，他们的家人是多么痛苦啊！这个我的家人在里边关着，我的哥哥、我的侄女、我的两个哥哥全在里边，一直现在出不来。然后现在我们那么多员工，现在都是在消失状态，还找不着啊！有的是已经被逮捕了，有的是找不着，这是很可怕的啊。那么这个全球媒体大会呢，这是我最近工作的一个重点。我想大家先爆一个小料啊，这个全球媒体大会很可能会邀请来一个比我厉害、价值都多100倍、1000倍的一个关键的 VIP 啊，正在协调中。我希望他能来参加这个全球的媒体新闻大会。这个新闻大会的名字怎么叫呢？我们正在协调。我的建议就是这个推动中国依法治国，这个新闻界招待会。可是呢，我的团队呢觉得这个名字太不好了，应该叫它火爆一点。网友们如果有建议呢，也可以啊，也可以推荐。具体的这个新闻记者招待会，全球新闻记者招待会的时间。啊，我们定是5月初公告，在5月底啊，或6月初，6月第1个星期左右吧，可能会在这个纽约召开。那么我的团队呢，也建议呢稍晚一点，因为我的律师团队正在对我的这个要爆料的人和事儿，特别涉及到当地的法律的问题呢，都在进行研究。因为我们当时会，我要求要播一些视频。因为最近啊，这个网上很多朋友都推友要求播视频，因为很多视频属于不雅视频，跟当地的法律有很大的关系，而这个罪行很厉害，一旦不慎播出，情绪激动，这个问题很严重，所以也正在研究当中。那包括我们要爆料的一些信息，因为我们要提供给媒体，要提前进行核实，而且我要准备，希望这个其他的。法律团队、第三方的法律团队先进行核实，再进行爆料，这个时间也可能往后推迟。那么不管如何，我们希望办成一个像美国总统大选时候还有嘉年华似的这么一个新闻媒体记者大会。我也尽可能的会邀请一些非常重要的推友来参加啊。我尽可能，因为这首先要符合安保，首先要符合公平啊。我尽力而为。那么。刚才实际上我已经录过一次了，录了50多分钟，我又看了一遍，我就决定再录一遍。因为刚才那50多分钟啊，这个我刚才有点冲动啊，这个讲了很多事情啊，包括马建副长的视频呐，还有谐星视频呐，
还有这个关于去见达赖喇嘛是为什么见呢？啊，然后呢，这个关于王岐山书记姚庆这个，还有更多的猛料啊，孟建柱书记这个情人，还有他这个家人的贪腐啊，傅政华这到底都干了些什么呀？更深的一些东西呀、啊，这些都有。刚才我都说到了，就是因为说太多了，啊，说得很冲动啊。这个我决定重新录呢，我就不说那么多了，因为我觉得这样吧，有很多呢都会在未来的全球这个推动中国依法治国的媒体大会上去播出啊。但是呢，这个呢是首先要叫我在此怀着非常激动的心情，对今天已经到达了10万的推友的关注表达对你们的衷心感谢。文贵一定不会辜负你们的期望和信任，真的大家一定要牢记，我现在要爆的料真的是一切刚刚开始，未来你们会看到你们意想不到的爆的料和内容。我文贵再次庄重的承诺，文贵呢坚定的相信习主席能给中国带来真正的依法治国，能让中国人民活上有尊严啊，受人尊敬的这么一个生活。那么同时呢，像我这种草根和贫穷的人士，应该能得到一个有公平的这个社会环境。这个今天早上的这个《明镜火拍》对吴先生采访当中，我最不喜欢听到事情是对马建副部长，这个他的对他的这个妄加判断，他是完全失去自由这情况下所接受的采访，他说的事情绝大多数都是相反的，都是假的。未来我会特意说出，包括当然了，这个王友杰、史发亮，刚才本来上一次我录都说到了，那都是假的。吴先生呢，特别在那种一再强调自己是文人，然后文贵是草根，然后就怀疑文贵的爆料，我特别不喜欢这个词儿。中国的这个文人的历史和文人的作用，这个不要把这个事情给极端化了。我们是草根，我们是穷人，我一再从第一次就说是草根是穷人，但是我们不等于没文化。你读书多的人也不一定说你就有文化、有水平、有能力，而且你自己，你这个水平和你这个级别的人，对马建副部长这样的人和对我们所涉及的事情妄加评论，这是不对的啊，不客观、不负事实的。再一个，我想说的是，文贵是好是坏，文贵就是杀人魔啊、强奸犯、流氓、阿飞、骗子，跟我爆料和我爆料的真实性和这个揭发贪官者、盗国者们没关系啊，我们不要把这个事情搞复杂了。吴先生，我不想跟您这个为敌，我也没必要，我也很尊敬您的这个，您过去一二十年来为六四的这些英雄们做的事情啊。这个我在这说，就是说你不要去对我的家人和员工和我这个朋友，马建副部长妄加评论啊，这是不负责任的。同时呢，文贵的好坏不用评价啊，你只看我爆料对国家走向文明、推向法治建设、中国走向有尊严的社会和基本公平，特别是为绝大多数人争来正义和公平有没有作用，这是比较好的。我希望所有的网友呢，不要再关注文贵是好是坏，也不要关注这个背后的这样那样，把更多的精力大家去看我爆的料真实性和影响性。在过去的这几个月，大家已经看到了，我已经推动了中国现在这个内部的一种变化，积极的变化。我相信在历史上还没有一次像我一个人让中国的最高层引起高度重视啊，同时呢也没有一个人在敢指出来说我爆料的真与假啊，他们是最有资格说话的。而且我们正在往目标前进当中，我希望得到你们的支持，我希望得到你们这个积极的支持，而且我希望你们给我文贵一点时间，用事实说话啊，事实胜于雄辩，最后你会看到意想不到的后果啊。这过去的一周来，中国政府盗国者们的这种疯狂的行动已经证明了文贵爆料的能力、威力和影响力啊。接下来你还会想不到的结果，这个跟那个跟我真正想报的无法相比啊，大家拭目以待吧。再次感谢所有网友对文贵的关注和支持，谢谢，非常感谢。